嘉宾上一社区参加中正大学社会福利系时间银行计划来到第二年，目前参加期间已经有不少时间的累积，以及甲人换工的经验。社区计划明年要来开照顾咖啡馆，而且透过时间换课程开办泡咖啡以及点心制作的培训课程，未来希望透过咖啡馆活化农村早期小棒棒的合作机制。浙江朋友坐一道，当来试饮因家己冲出来的咖啡。这是大啡上社区发展协会开办的咖啡培训课程。一般上课是要交钱做学费，但这个课是用时间来交换。上义社区参加中正大学社会福利系教授吴明如的时间银行计划，今年第二档。吴教授说明，其实时间交换的方式，用早期农村的生活文化来解说，就亲像小棒棒。重点是伫咧合作。伫伊的计划内面，这个机制要来深化，需要一个场所，所以因是甲社区做伙规划，每年要开一间照顾咖啡馆，才有这个培训课程。发展协会总干事张秀美进一步说明，因为因有时间银行的机制，所以这个课的学费是当用10点钟的时间来交换。为了让我们民众更清楚了解，我们就用这个社区换工修棒棒啊，我们过去农业社会的概念，让我们的民众能够更容易了解这个背后的精神。那我们在上义社区就开始推动的第一个点。那未来我们也可以连接更多的社区，跨社区之间的彼此互助交换，甚至跨县市。我们办这样的那个培力营啊，就是本身是我们时间银行的会员，然后他有时数，然后就参加课程就免费。好，那至少我们这次交换就是他10小时可以来交换。中正大学的这个计划目前伫咧嘉义、大拿、新港、云林的大埔甲后尾执行。计划共同主持人刘宏玉老师是一位长期担任实验台湾版本时间银行的社会设计师。伊解释讲，银行互人误会爱一直欠下去，但其实交换才是关键。上大目的也是要拉近人跟人之间的距离。对社区开始，刷来因是希望会当促进多点串联。换是一个关键，所以我们在推动的时候会觉得，不要纠结再说等我老了病了以后，换成人家来照顾我。当下你觉得 OK， 我也 OK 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交换了。然后换到最后，我发现你这个人很可爱，或者你很认真，那彼此互相欣赏，我们就可以变成朋友了。社区的营务理事长王显灵对计划一开始就参与，伊讲目前因大埔除了上义，有另外6个社区以及公所等3个单位拢有加入时间银行的行列。加入的会员累积时间了后，也开始实践个人以及团体方式的交换，大概是愈换愈有兴趣。啊，譬如我现在想要采荔枝，他们就过来帮忙我们哈。他需要种菜，那我们就去帮忙他。还有哦，团体的，像我们的社区办什么活动，啊，人家就来帮忙我们跳舞啦，还是做什么话剧的啦。啊，他们那边社区如果这一种活动，我们也都是团体去帮他弄。另外，计划推动团队也说明，这个培训课虽然是让会员来学习技能，但未来照顾咖啡馆会更加亲像是一个互相陪伴的空间。上主要是想要吸引更加多人做伙来熟悉时间银行的观念，以及使用这个机制，将农村过去就有的小棒棒互助机制扣进来，让社会更加美好。记者柯川采访报道。